来看到这个男子，他竟然是在泰国关了23年，他叫做苏向如。那么关了23年之后，昨天中午搭机回到台湾，为什么呢？他可以说是泰国第一个台籍申请假释成功的受刑人。他其实是在当年的时候呢，在曼谷机场帮香港一个朋友呢带了一包包裹回台湾，出关的时候呢就被查到这个包裹里头是藏有毒品，当场被逮捕，法院判他要终身监禁。23年来，经过了5次泰皇的特赦，刑期减到了24年。5月初，他因为泰王跟王后呢金婚60周年，再度的特赦，所以呢，他这一次可以假释出狱回到台湾。结果太太昨天中午啊，也到机场去接机，两个人在桃园机场大厅就相吻，这个相拥亲吻起来，真的是隔了23年，也太久了。